霍尔果斯在蒙语中意为驼队经过的地方，古为丝绸之路要冲，今为中国向西开放的重要窗口和连接亚欧大陆的黄金口岸。近日，走进口岸看新疆，中央媒体采访团来到霍尔果斯，在中哈霍尔果斯国际边境合作中心，随处可见中哈两国的客商和来自各地的观光客，跨境游、边境游及购物游吸引了越来越多的投资者。那我们现在的商铺呢，就是租不上，只要有人出来，那立马就有人填进去。有好方有中方的工作人员嘛，那我们负责两块招商的，最后统一到一起。那好方的人和中方的这个招商人员都在那抢，就是我有商户我要租，他有商户他要租，是这么一个形式了。中哈霍尔果斯国际边境合作中心横跨中国和哈萨克斯坦两国边境，在总面积 5.6 平方公里的全封闭区域内，两国公民和第三国公民不用签证，即可凭护照或出入境通行证等有效证件出入，每人每天可携带8000元人民币的免税商品。在这个区域里面，它是所有的商品都是免税的，它不牵扯到税收这一块。那完了，他们的进货渠道涵盖的世界各地，那他们的优势就是价格了。霍尔果斯综合保税区作为中哈霍尔果斯国际边境合作中心的配套区域，也是支撑合作中心发展的产业基地。胡定本所在的裘皮加工企业去年落地综保区，看中的就是霍尔果斯综保区与合作中心前店后厂、前店后仓的联动优势。企业生产的产品在合作中心进行展示的同时，也方便各国客商直接采购。我们原材料是来自于丹麦和芬兰的一些海外的市场，我们的这个消费的市场啊，就是中亚、俄罗斯这些国家。那么霍尔果斯是离他们最近的一个区位的位置，那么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就是霍尔果斯独特的政策，国家赋予了这里企业所得税无免无减的这个政策，综合保税区也是国家给予到能够在综保区里面进行保税加工副出口的这个政策。同时中哈合作中心又是霍尔果斯这里独一无二的这种模式，基于这两个条件，我们在霍尔果斯落地。截至目前，霍尔果斯综合保税区入驻企业数量从2022年底的178家增长至417家，今年1到9月实现进出口值 285.56 亿元，同比增长 72.1%。 在霍尔果斯公路口岸，出入境车辆络绎不绝，一派繁忙景象。今年8月15号，霍尔果斯公路口岸正式试行7x24小时运行模式，是新疆首个实行7x24小时货运通关的公路口岸。今年我们公路口岸的整个到现在为止，我们的这个通关的车辆已经达到21万辆，那么相较去年同期的话，我们增长了 187%。霍尔果斯铁路口岸于2012年12月22号实现通车运营，一列列钢铁驼队在这里日夜集结，源源不断驶向远方。霍尔果斯海关以铁路快通为快捷键，简化企业办理通关手续，持续推动中欧班列高质量通关。刚开始比较少，一年的这个过境量呢也只有1000辆左右，那么我们去年全年呢通行达到了7068列，那么今年呢我们又有新的提升啊，我们到10月31号已经这个通行的班列数啊已经达到了这个6000列以上，而且连续6个月每个月呢都在600列以上，那么较去年同期相比，我们增长了9.9%。据霍尔果斯海关统计，今年1至9月，霍尔果斯口岸监管进出口货运量3108.4万吨，连续7年位居全疆首位。进出口货物主要以机电产品、高新技术产品、服装及衣着附件为主。